南投妖怪村是位于溪头森林游乐区出入口处旁名山森林会馆的文创商圈。听说一直流传一位关于松林圣衣的故事，因此在商家的文创商品上皆能发现他们的踪迹。用心打造的日式商圈是木屋茅顶，加上高挂大红灯笼，身着和风和异国风情卖服的商家，供应各式独特的溪头妖怪村名产、伴手礼、溪头妖怪村美食和特色文创纪念商品。整体建筑风格都带着浓浓的日式和风。南投县鹿谷乡的人间仙境南投忘忧森林，忘忧森林是位于南投鹿谷乡凤凰南岭县的支线之一。由于这里的林相特殊，终日雾气迷蒙，也有人称为迷雾森林。忘忧森林是位于山林溪旁的一片原始森林，原本是一座笔直茂密的柳杉林木森林。